好，來看即馬這美伊的關係又閣再緊張啊，所以美國四大指數呢是全部攏破價。台股今仔日嘛對咧跳水，這盤中上價是來到42006點，原來台積電呢是安尼起起落落，上價是來到2210塊，這是破40塊。金管會目前是規劃這股票警示的標準，蘋果敢要縮短這抄底的時間。美國總統川普搶聲要對伊朗強力攻擊，市場又閣開始煩惱。美國拜三四大指數收盤是破的，拜四台股的早盤經過起起落落的震動，破價愈來愈嚴重，面對43000點的保衛戰，多空力道拉鋸，所以導致呢台股出現一天漲一天跌的一個狀況。不過整體來講的話，短線還是處於修正的一個走勢。只要指數沒有回到5日線以上，短線的修正就還沒有能夠確定結束。分析師認為，最近台股修正甲基本面無關係，是因為融資衝到大約45%，底線科技亂炒炒，地區碳利潤調節賣出的壓力愈來愈大。這禮拜台股親像坐過山車，拜一收盤佇43502點，破1568點；拜二又閣起1201點，拜三閣破1478點，拜四盤中上價來到42006點，破1219點。專家認為講，若準後禮拜嘅美國聯準會決策會議要縮案，台股可能會整理到7月中旬。也若拜四類股嘅表現 ，AI 相關嘅股票有緣衰微。雖然台積電7月公布合併營收新台票4169億7500萬塊，月增率是1.5%，年增率30.1%。不過估計有緣由紅色嘅變做青色嘅，上價2210塊，破40塊。強反彈的心態之下的話，如果有更大的一個指數甩動的，反而會有一個多的一個結果出現。我們還是會去觀察，包含融資的變化、ETF 規模的變化，會是我們在觀察指數何時會止穩的一個觀察指標。市場關心關鍵股票聯發科進行交易封關禁閉，金管會當咧檢討，考慮台灣的資本市場繼續成長，傳出會監督指導證交所甲櫃買中心，配合股價調整起落的程度，蘋果股票警示標準，抑個處置期敢會縮短。記者綜合報道。